And now I just want to move on to our next speaker, Bizong, Bizong Guo, director of the Shen Foundation. Now, you'll know from your program notes that Bizong is an extraordinary person. Not only does she direct the Shen Foundation, but she's a representative and member of the Executive Committee of the World Federation of Acupuncture and Moxibustion Societies. She directs the Sub-Health Committee of the World Federation of Chinese Medicine and Health Secretary of the Han Wang Forum. Some of you have been involved in that. I just want to add, and I mentioned last night that I've known Bizong for nearly 20 years, and before she became involved in setting up Shen, she traveled the world as a healer, as a Qigong teacher, incessantly in demand as a wonderful acupuncturist. And she's somebody who has given selflessly of herself in service to humanity all her adult life. And so she is an example to us all. It's a great pleasure to ask Bizong now to come and talk on bringing ancient wisdom to the modern world. Thank you, Bizong.我们现在想看一下，就是我想说的是，我们这个在探讨瘟疫，瘟疫这个在中国，实际上呢，在中国的中医和中国的智慧的古代的这个教育里面说，它实际上是一直可以说是一个存在的现象。这个现象呢，实际上是。 各种因素它的不平衡和造成的，但是它可以去避免。所以呢，在这个我们这次开会讨论呢，就是说我们人怎么能够主动的掌握我们自己的命运和地球的这个前途和命运。所以这样。 在这个会上，我们想这也是一个刚才 Brian 说的这个 holist 啊，就是说我们这个整体观怎么样，大家能够协同的一起来做好这个事儿。这是为什么我们请了很多试着请了很多人。其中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我们这个大会呢，当时想请这个苏格兰的威士忌的这个厂。 来参与，因为呢，我们想他们这也是苏格兰的一个当地的支柱产业。既然我们在这，我们很愿意帮助当地的支柱产业能够就是推动啊这个健康的事业。但是我们得到的一个答复说，威士忌和健康没有关系。 我这非常吃惊哈！我说怎么，作为一个就是中医，我简直是不可相信这个答复啊！因为这个威士忌啊，可以说在英文里面是叫 alcohol， 就是说它是中文来讲是就是高浓度的酒，它实际上是 spirit。 就是，这个呢，它这个高的浓度呢，在医学上，不要说在古时候了，那只是在，如果在讲人们的这个食品的这个发展的时候，它一直就是一种药，所以。 这个就是说，包括我们的西医都会知道，就是我们的酒精消毒，就是它的这个酒呢，在消毒是起了很大的作用，就是在治疗方面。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中医的医字儿啊，它实际上下面就是一个酒字儿，所以呢，这我们就发现啊，因为这个。 这里面涉及到一个什么？大家会不会把这个酒和健康联系起来？而且这个观念上，就是说他来参会，他会不会认识更多的朋友？他会传播这个文化，然后呢，把他的这个生意做得更好。这实际上就是说，为什么中国在当时冷战时期，他们关闭的时候没有朋友，那个时候呢，中国的政府就用乒乓球作为外交，它是个很小的东西，它是。 这个体育，但是由于体育和乒乓球外交，就把中国就是打向世界。所以，如果说我们老说
说我们没有钱，或者说我们的经济有问题，实际上不是经济有问题，而是思维方式。那我们现在想谈一下下一个题目，就是说，如果说在历史上我们有这样的这个大的影响生命的这个危急的这些疾病。 它在历史上呢，已经有统计，就是从我来讲一下哈，你看这个表，实际上是统计从这个周朝，就是2200年以前，它的第一它的那种瘟疫的发病呢是一个一次，然后随着每一代的每一个朝代的增长，它呈增长性的趋势。 所以我们想提出一个问题：我们人类到底是聪明了还是糊涂了？我们是发展是呈正方面的发展，还是越发展我们越不会治理我们自己？所以在这个方面，我也想提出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能看到一个规律性的东西，这就是那个复杂学在提到，就是说它的这个。 一个规律现象，它叫pattern。那我们看我们人类这个pattern，为什么每一次这个瘟疫会和战争、天灾人祸、水灾这些都会连在一起？因为它这是一个好像是相伴的这么一个现象。所以从这方面来讲，我们也看到，在中国，我们能够知道有的朝代是因为瘟疫而灭亡。 那就说，那我们的领导是不是能够很好的掌握这个集成思维来安排好这个社会？就像一个家庭的妈妈，你如果不会掌握你的家里头，那你们家里头孩子就会不健康，就会出现问题一样，包括个人的身体。如果我们不会掌握自己的健康，我们也会生病。 那好，那现在呢，就是说现在的思维的方式和影响人们的思维方式是分离和是孤立，而且呢，为什么会发生战争？是恐惧。这个恐惧来自什么方面？当然，我们如果要是了解的话，就会看到，我们现在是要用大脑来做决定，还是用我们的灵魂和心脏来做决定？这样的话，我们的决定是不是会影响到整个这个大的系统？好，那我们既然说到病，就提到这个系统的问题啊。现在我们看，这是中国字叫病，这个病的上面是个床，人在躺着。 下面是个饼字，这个饼呢，按照中国的易经和这个古代的系统的话，它是叫南方，叫火，叫心。那好，我们这个心它起个什么作用呢？ Would we say that the way we are living on Earth right now in today's time is the optimal expression of what's possible? 我这个解释一下哈，就是说，Jada 是我的朋友，我们的朋友，他那个领导的一个叫 Creative Global Paradigm， 他的这个心态的状态，和那个地球是什么关系？他一个很重要的研究结果呢，他是放了很多就是检查这个地球的频率的。他发现这个当人心静的时候，这个静的心态会和这个地球的频率是一致的。所以呢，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就是人，我们这个人对地球。 和对环境是多么大的影响！现在我们就来看这个心，它实际上和脑袋。
和天和地是什么一个关系呢？让我们也来看看中国古代的领导皇帝什么来怎么样来阐述这个关系的。无语的祭祀典礼，这种天人感应的典礼在中国比周朝还要久远的远古就有了。2000多年前的东汉，于祀已经列入国家典礼，以后历代都有沿袭。每年春四月，皇帝要率领文武百官隆重地进行求雨大典，这些在历朝历代的史书中都有详实的记载。比如清圣祖实录中，一代明君康熙就谆谆告诫自己的皇子和诸位大臣，他说，我已经当政56年了，大约有50年在祈雨，每到秋收都是丰收，过去旱灾我就在宫中祈祷，长跪3昼夜，只吃点清淡的菜，连油和酱都不敢用，以表达我斋戒的诚心。第四天徒步到天坛，在祈祷，忽然云雨大作，步行回来，地上的水漫过了鞋。后来其他各省的人来京讲述，才知道那一天全国各省都下了雨。所以我说，京城所至，天地一定会有感应。明朝的《大明会典》记录，1585年大旱无雨，连井里都没水了。万历皇帝亲率4000多名文武官员到天坛祈雨，他发布训词，天时抗旱，固然由于他本人缺乏德行，但同时也是贪官污吏刻薄小民冒犯天和的结果，务必要改弦更张，斥退恶人，推行仁政。神宗实录记载，未到一个月，骤雨带着冰雹连降了2天。在清朝的《世宗实录》记载，中国历史上最为勤政英明的帝王之一雍正多次批示，从来天人感应之理影响快捷，凡是地方旱涝灾害都是人事造成的，或者朝廷政务上有过失，或者总督巡抚大人们渎职，或者太守知县不称职，又或者一个地区之中人心奸诈虚伪，风俗不够厚道，这些情况足以冒犯天和而招致灾殃。地方遭灾，官员奏报，雍正皇帝就批示，像你们这样的巡抚，我就知道地方必无丰收之理，天降冰雹为什么专降在你们几位所属的地界，真是太奇怪太可怕了，你们做官十分不妥，要小心。何等督府就有何等年岁，天道随人，快得很，实在令人生畏。在直省督府中，气量狭小，浑浑噩噩，没有像你们二位的，刚到湖南水患到，调到江西旱灾来，去了甘肃又下冰雹，如此响应，奇哉奇哉。我们现在就看到，就是说我们人的意识和天，就是说人们老说好像天是空的，其实它是一个大的整个的意识场的相连接。所以呢，在中国的古代和中医，它我们把中医分成3种，叫上医治国，中医治人，下医治病。所以中医在古远的时候，2500年，他就是皇帝的老师，所以呢，这皇帝内经就是一部中医作为老师跟皇帝讨论天下的规则和人在天地之间的关系和怎么样处理天地之间影响造成的一些不平衡的一些这个可能性，让他怎么样来学习通过自己自身的修炼而达到感应这些和能够处理这些复杂的关系。所以呢，这本书是一个我们的百科全书，也是一个修炼的好书，另外也是一本治国的书。
我们有一个故事，就是说一个中医他，我们讲到中医治人啊，中医治人呢，他实际上不光是仅仅是面对人。有一个三国时期有一个医生，他住在山里头，医术非常高。他平常呢治好了病人呢不收费，所以呢病人都来感谢他。他就说不用感谢我，你病重的你要种五棵树，病轻的种一棵树。所以呢大家呢就他要叫大家种些杏树。杏树呢它有很强的就是很强的药用作用哈，它可以在全方面全方位的来调整人。所以呢这样这个树杏树满山林非常漂亮，因为当时呢就是非常和谐，鸟啊什么这个动物啊也来，所以它这树长得很好。在病人来看病的时候呢，他就写了一个牌子说大家随便可以取来摘这个杏，当杏熟了的时候，但是请你带一个你自己家种的粮食。然后呢他建了一个粮仓，把大家来跟换杏的时候，他就把他们给的粮食放到粮仓里面。等到灾害来的时候，他已经储存了非常多的粮食，最后呢就是开仓救济灾民。这就是我们的中医，它实际上不是仅仅，因为它这里头有很大的一个观念，就是说中医要让人们做公益功德，就是你要为社会服务，你要去保护自然，要种树。所以这里头我们讲到还有一种医生，就是说当病来的时候，他能够发现更好的方法把病去给他医治。在历史上我们就不多说了，有张仲景伤寒论啊，什么温病调变，就是治疗各种各样的在这个就是在瘟疫发生的时候他们。所以现在下面我们想讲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啊，就是说这是中医古老的药字儿。你们看那边哈，这个药字上面是两个，上面是草，就是说植物，下面呢实际上是高兴和音乐，而且呢就是说这是频率。所以中真正能够把人的病治好的是什么呢？因为我们经常说，现在的医学也在讲，说如果一个人他的心情不好，他就会影响你的内分泌，在内分泌紊乱了以后就会生病。所以呢，西医也已经发现了，就是当你的心情不够好的话呢，你会造成全身的疾病状态。所以在这一点呢，中医已经早已经体会到这个。当然在古代我们就说人是一个开放的系统，它是由这个经络组成，这个经络呢是西医一直发现不了的，它实际上是个频率。我们现在看到中间这个中脉哈，它的最光亮最高的是心的部位。所以在我们说当你的这个光亮应该最高的部位它能主宰，这就是我们身体的健康的一个很重要的方面。然后它由它这个最重要的部位开始影响其他的网络的关系。这样在一个社会当中也是这样，为什么中医要去做皇帝的国师，是因为他知道皇帝是一个国家的心脏，就是他如果决定政策，他决定资金是怎么流入，他决定怎么样做事，他一定要抓住最主要的矛盾和最主要的问题。所以我想现在就是谈到呢我们人类和社会本身自己就有自愈自己的大药，就是我们有自己解决自己的办法。因为我们是个光体，如果我们是个光体，我们实际上就是一个上帝的一部分。所以上帝不是在外面，是在我们自己的内心当中，就是我们的精神和就是更高的这个我们所说的天，它实际上在我们心里是一体的。但是我们怎么能够理解这个智慧，而且呢发挥我们自己的这种就是英文来讲哈，我比较喜欢用英文，就是 spiritual 的这个 awareness
和这个 consciousness， 因为每个细胞都有它的 consciousness 和它的 awareness， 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态下，我们的医生在面对瘟疫的时候，古代的医生面对大部分的瘟疫连口罩都不戴的，他就会去治，他也一定不会感染病。因为在我们的古代有一个技术，就是说你一定要练气功，你一定要把气功把光练得很高，当你光练很高，你去见病人的时候，你在一种极静的状态下，你的光是发射性的，当你发射了以后，你走到病人那儿，因为你身上是紫光，那你就是紫外线，你已经就 把病毒给消毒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病人医生也不会得病。如果我们的整个社会都变成了一个大的光体，那我们社会就应该是一个不会再被瘟疫这样搅扰的这样一个社会了。好，那我想最后我们想说的，因为这个Professor Arthur 也说到我们这整体观，所以我们想人类实际上是一个学习，到地球来是一个学习的过程。我希望我们能够在学习当中能够更增长智慧，而不会越做越差，而应该就是把古代的智慧运用起来，让我们从这个文明的这个进展来讲能走向一个更高的文明。好，谢谢。Thank you very much, Bizong, for a lovely presentation and your lovely presence. Brian brought in at the end of his talk the word respect when he was also going on to talk about wholeness and healing. And I was thinking that Bizong brings in the word heart and reverence for life, the reverence for the universe within and the reverence for the universe without. Thank you very much indeed. I'd like to thank you again.